我刚刚讲国民党的五大奥博哦，这个新闻国民党一定要好好的看一下，到底谁在情绪勒索？国民党昨天开那个记者会，他原文是这样的：民进党情绪勒索人民。蔡总统呢呼吁说，126要给世界一个正确的讯息。他说这一句话叫做恐吓人民，难道两岸会因此发生冲突吗？到底谁在情绪勒索？这件事情就是血淋淋在上演。今天的新闻，我看昨天晚上大家已经很多人脸书都在转，觉得这件事情怎么那么夸张啊？穿着军服这一位陆军，而且是现任的，叫做步兵训练指挥部的作战研究发展室的上校主任研究官，头衔很长，姓向，向德恩。他被一个之前也是军人的姓邵的驻金门的记者拉拢牵线啊，变成了共谍。于是他就拍下了这张照，这张纸呢就叫做投降承诺书，里面写的内容是，如果真的开战的话，他答应中共解放军，一旦两岸发生战争，本人会在自己的工作岗位上尽自己的能力为祖国效力。他讲的祖国不是中华民国台湾，是解放军中共，他穿的军服哦，这个军人才看得到的细节。吕里斯舰长说，他身上啊勋章中有中情勋章，一星中勋，手上却拿着这个承诺书。你不要怪人家美军，我们要买这些武器买不到，真的不能怪美国。这个就叫做传给世界错误的讯息，不是吗？所以为什么美国虽然他们都很支持台积电，很在乎台湾有事就是世界有事，台积电有事就是世界有事，还是希望台积电三奈米的比较先进的制程去美国，因为对台湾确实不太信任。我是讲实话，为什么不太信任？你去看嘛，全世界皮油就89%，包含西班牙，包含瑞士，都讨厌中国，台湾不到70%呢。所以他们里面，你看他们的不管国防战略的、日本的，里面都提一件事情：整个台湾最危险的，他们觉得不确定的分是，就是台湾内部意志不统一。对。就出来了嘛，而且他说不止我一个人签啊，我看其他高阶军官都签了我才签啊，而且还是军方，所以意志，所以为什么美国对台湾这么的在乎，这么的不信任？第一个，台湾的意志里面还有差不多不少人对中国还心存幻想，还有军队，所以美国为什么对台湾能不能确保是有担心的？所以那一些人说什么啊，你为什么要把台积电移走的？为什么要运走的那些深蓝的？是因为你们，所以美国才觉得台积电关机世界应该把它保住，所以台积电之所以有部分要离开台湾，那是因为你们这些人让美国为了世界必须做出这样的战略选择。我最后问一下佩芬，你要不要告诉国民党的发言人一下，126到底传给世界正确的讯息有多重要？当然是非常重要，因为你看20大，中国的20大之后，全世界都在看习近平，他已经要当皇帝了，第三任了。然后呢，这样子大辣辣的把前面的一任的人直接架出去，这样的一个政权，全世界都已经看清他的真面目了。可是问题是我们台湾内部，前一阵子大家在签这个拒绝投降、不投降的这个承诺书，然后绿营的都签了，蓝的、白的不签。蒋万安说这很白痴。其实你传给世界的是消息是什么？就是反正就是。是我在捍卫自己的国土，我捍卫自己的国家，捍卫自己的尊严，是一件很白痴的事情。如果说这一次126投出来全部都是这一些认为说捍卫自己是很白痴的人候选人当选，那我真的不知道全世界还有什么理由来保卫台湾，全世界还有什么理由来跟台湾站在一起了。对啊，看一下这张图好不好。最后这个不投降承诺书民间团体整理出来，民进党21县市全部都签了，国民党加民众党0个人，他们都不签，所以我也不知道你们在纠结什么，是要跟人前留一线，跟中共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吗？所以好好投票好吗？126传达正确讯息很重要，记得开票看94也很重要。感谢大家，明天见喽，拜拜。